要的原因就是说，万一突然间想要顺波，发生意外状况，不用这只手去摸，不要用这个去摸，这个很危险。这个最起码都会牵动600级以上的高温。就算说大火已经离开了但是开热的时候，这个方向，所以你开的话，逆向开，正向开，来做个简易的烧焊，先开，很好，这个用单是可以烧，但是速度太慢。如果开双的话，焊脚折一个90度这个比较不用就可以直接这样往下加。到这个头管呢，它有点呈红色半透明状态，这个就可以上焊料了。它上去它融化，它就会融合在一起，对一般的那种小型的冰箱5分以下的头管，它其实非常简便又好用。你不用每次要出去烧焊接的时候要带一大堆燃气瓦斯罐有的没的，你就一罐这样就解决了。多个几十秒的时间。但是你搬那些东西相对你要花的时间应该是不只是几十秒。你看我现在烧的，它那个加温的速度虽然是比较慢，但是我一样还是可以完成这个功能。它这个烧焊完降温。